是不是你老公回心转意了？就不要我了？嗯？不是，不是这么简单。总之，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。一会儿又要我送你回家吗？嫂子，林总说家里的水管坏了，我过来看一下。这种事还麻烦你，真不好意思。来，请进。你看这可以吗？可以。真是太不好意思了。逸轩他太忙了，要是等他来修，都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。你早就该拒绝我，不敢放任我的追求，给我渴望的故事，留下丢不掉的名字。时间难倒回，空间已破碎。思想式的爱情，是我一生难忘的美丽回忆。越过道德的边境，我们走过爱的禁区，享受幸福的错觉。误解了快乐的意义。是谁太勇敢，说喜欢一遍，只要今天不要明天，眼睁睁看着爱从指缝中流走，还说再见。不够时间好好来爱你，早该停止风流的游戏，愿被你放弃，就算路径分离，不愿爱的没有答案结局。
别玩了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觉得我们不该再继续下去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累了。累了就该休息一会儿。仁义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我真的是认真的，别这样。是不是你老公回心转意了？就不要我了？不是，不是这么简单。总之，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。不要再挑战我了，好不好？一会儿又要我送你回家吗？
不起。对不起。你真的需要用这种方式来惩罚我吗？你不用觉得难过，也不用觉得内疚。你选择了我，给了我生活，可是你却把爱情还有浪漫给了另一个女人。虽然每个女人都说需要的是生活，但其实我们要的是全部。选择这种方式对我来说是种解脱。我即将去另外一个更美好的世界，只是对你来说却是痛苦的开始。这才是真正让我感到难过的。根据统计，自从我接手公司以来，公司的业绩上升了一大块，这跟大家的努力是分不开的。在这里，我要代表公司向大家表示感谢。
虽然现在公司业绩还说得过去，但是离我预期想象的还相差甚远。说难听点啊，公司之所以会有些成绩，是因为我们正处于上升期。就算你们不努力，公司也一样发展。也许林一轩在位的时候呢，对这样的成绩会感到很高兴，但是我不是他，我对这样的成绩很不满意。作为在这个行业里刚刚兴起的公司，我希望我的竞争对手对我们的每一个策划案，感觉我们都在拼命。我要让我的竞争对手对我们望而生畏。你们呢？暮气沉沉。大家都知道，公司在人事方面正在做调整，接下来调整力度会更大。那个老头又来了，让他滚。是。那任总，这次人事调整主要涉及公司哪部分员工呢？高层领导、中层领导还是下级员工呢？这次的人事调整会关乎到所有人，每一个人。所以各位，更大力度人事调整马上就要开始了。谢谢。林总，您还好吗？你也太折磨您自己了。嫂子的事我们都听说了，您节哀吧。林总，您倒是说句话呀，别让我们担心了。您真的没事吗，林总？您说句话好吗？谢谢你为公司做过的贡献，祝你以后一切顺利。下一个。您别喝酒了，对身体不好。不然您就洗个澡，好好睡一觉吧。别去想那些不开心的事儿了，好吗？我去给你买些吃的。难道是注定？难道是命？彼此领悟，又各自远行。
这是我的秘密，这是我的秘密。
那我们牵牵，妈咪牵牵，牵牵。等一下人来接我们呢。什么来了？等一下人来接我们呢。啊？你来啦？最近在忙什么？我都没有你的消息啊。我开了一家自己的公司。什么时候的事？为什么从来没有听你说起过？你什么时候关心过我的事儿啊？什么样的公司啊？广告公司。广告公司？跟林怡轩一样的广告公司。怎么会？林怡轩把他的广告公司送给我了，当做这么多年对你伤害的赔偿，不算多吧？别瞪我，我知道你现在满脑子都是问号，别着急，以后你就都知道了。放心，林怡轩现在活得好好的，而且我敢向你保证，以后你们俩见面的机会多着呢。